我希望我有男朋友。 你是世界上最帅的男人，我越看你越爱你。你明天想不想来我的家？我想。我得去上的家。 我的中文，对不起，我的中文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的中文。我请你去吃饭，可不可以去？可以。我得煮这个晚饭，所以Sean会爱我。 我不喜欢那个男的。我同意。我希望他不跟我的女儿在一起。我同意。我们应该把他杀死。 谢谢你来了，不谢，我们玩得很高兴。如果我不爱你，就没有人爱你了。哎呀！ 我想你，亲爱的。 Kid Wong， 我要杀了你！ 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 No, you're good. Sorry, we're doing a school project. We are finished.